唱喜乐，天使也为这佳节而欢喜，与我们同声赞颂天主圣子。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愿天父的慈爱、基督的圣宠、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，也与你的心灵同在。大家早安，神父早安。我们今天与普世教会庆祝主圣节，我们庆祝主圣节。那在庆祝主圣节，这个就是看我们自己将来我们要得到的一个商报。我们在这世界，我们跟随耶稣基督，将来我们就在天上要分享天上的荣耀，分享耶稣基督的荣耀。那这个就是将来我们就是在那边跟这些的圣人们在一起。我们在今天，我们在庆祝主圣节，有很多的圣人是比较大的，我们都知道这些的圣人，还有一些的圣人，他们可能是无名之，但是他们坐在天上，他们在世上过他们生活的时候，以耶稣基督的教导过他们的生活。所以我们也是今天在庆祝这主圣节，也可以说我们在庆祝我们自己每一个人的圣人主保。我们祈求在天上这些的圣人们带领我们，为我们祈祷，有一天我们可以跟他们一起共荣。现在我们大家认罪，准备我们的心，参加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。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四眼行为上的过失，我罪，我的重罪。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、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，我们的天主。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，赦免我们的罪，使我们得到永生。阿们。上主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。天主在天受光荣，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。主天主，天上的君王，全能的天主圣父，我们为了你无上的光荣，赞美你，称颂你，朝拜你，虔仰你，感谢你。主耶稣基督独生子，主天主，天主的羔羊，圣父之子，除免世罪者，求你垂怜我们，除免世罪者，求你福听我们的祈祷。坐在圣父之右者，求你垂怜我们，因为只有你是圣的，只有你是主，只有你是至高无上的。耶稣基督，你和圣神同享天主圣父的光荣。阿们。请大家祈祷。全能永生的天主，我们今天在这同一庆节上祝贺你所有圣人圣女们的功德，求你引这样众多圣者的代祷，丰厚地赏赐我们所殷切期望的恩宠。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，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。阿们。攻读末世录。若望我看见一位天使从太阳升起之处上来，拿着永生天主的印，向那领受了权力能伤害大地和海洋的四位天使大声呼喊说道，你们不可伤害大地、海洋和树木，等我们在天主众仆人的额上先盖上印。以后我听见被盖印者的数目
在以色列子孙各支派中被盖印者共有144000。在这些事以后，我看见有一大群人，没有人能够数清，他们来自各邦国、各支派、各民族、各言语，他们都站在宝座和羔羊面前，身穿白衣，手持棕榈枝，大声呼喊说：救恩来自那坐在宝座上的我们的天主，并来自羔羊。于是所有站在宝座、长老和那四个活物周围的天使，在宝座前俯伏于地，朝拜天主说：阿们。愿赞颂、光荣、智慧、称谢、尊威、全能和勇毅，全归于我们的天主，至于无穷之事。阿们。长老中有一位问我说：这些穿白衣的人是谁？他们是从哪里来的？我回答他说：我主，你知道。于是他告诉我说：这些人是由大灾难中来的，他们曾用羔羊的血将自己的衣裳洗得洁白。上主的圣言。感谢天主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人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人。大地和地上的万物属于上主，世界和世上的居民归于上主，因为是他将大地奠立在海洋上，把大地安置在江河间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人。谁能攀登上主的圣山？谁能侍立在他的圣殿？是那守节心境、不慕虚幻的人，是那不发虚誓、不怀诡诈的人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人。这样的人必蒙上主降福，必有拯救他的天主获得报酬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世代，那求见天主圣容的子孙。这就是那寻求上主的人。攻读《圣若望》一书。亲爱的弟兄，请看父赐给了我们何等的爱情，使我们能称为天主的儿女，而且也真是如此。世界所以不认识我们，是因为不认识父。亲爱的诸位，现在我们是天主的儿女，将来如何还不明显，可是我们知道主显现时，我们必要相似他，因为我们要看见他实在是怎样的。所以凡对他怀着这希望的，必使自己圣洁，就像他是圣洁的一样。上主的圣言。感谢天主。赞美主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赞美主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。哈利路亚。
主说：“你们受劳苦和负重担的，都到我这里来，我要使你们得到安息。”赞美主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赞美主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愿你的心灵同在。恭读圣马窦福音。那时候，耶稣看见群众，就上了山，坐下。他的门徒到他跟前来，他就开口教训他们说：“神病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天国是他们的；哀痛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接受安慰；文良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承受土地。”沐浴如饥食渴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得到饱饫。怜悯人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受到怜悯。心地纯洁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看见天主。缔造和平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成为天主的子女。为义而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天国是他们的。若是人为了我而辱骂迫害你们，捏造各样坏话毁谤你们，你们是有福的，你们欢喜踊跃吧，因为你们在天上的赏报是丰厚的。上主的圣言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大家平安。全部平安。我们今天庆祝主圣节。那我们在庆祝主圣节，是我们被提醒，我们被提醒，这就是我们所有的基督徒的一个目标，我们的生活的目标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理想，我们要成为圣人。这个是我想我们都知道，但是如果我们要问我们每一个人，在你这一生，你是否真的是有想过你要成为圣人呢？你是否说我要成为一个圣人以后呢，我就安排有一些的步骤，为了达成，为了达到我这样的生活目标呢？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就说我要成为一个教授，好，我要去读书。我要读书的时候，当然是为了能够毕业，我也要安排我的时间，要为了将来达到我这样的一个目标。如果我们说我们要成为一个圣人，我们是否真的做一个计划，有一些的步骤，我们按照我们这样的步骤而走呢？我们看这些的圣人，可能我们在我们的脑海里，我们可能会问，圣人他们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人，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人？如果我们看清楚圣人他们的生活是怎样的，可能我们就比较清楚的要安排我们自己的那个生活的步骤的计划。我们看圣人，第一，他们是充满天主的爱的人，他们是充满天主的爱的一群。或许换一句话说，他们以耶稣基督的心当作他们的心，在他们心里面，这个心里面的这样的跳动是耶稣基督的心，是因为有天主的爱是在他们的生活上，所以他们也是以爱去对待别人，以爱去对待别人。他们生活的基础是天主，天主是爱，他们生活就是爱。那这个爱就是可以接纳不同的人，
接纳所讨厌的人，在他们的眼中没有什么讨厌的人，没有说一个人是不完美的，因为在他们的眼中每一个人都是一样，在天主面前是不完美的，所以他们以这个接纳的心，以宽容包容宽恕的心来对待别人，这个是圣人他们所做的。那另外一个是这些的圣人，他们不怕挑战，他们不怕挑战，天主召叫了他们，要他们做一些不可思议的事，他们也愿意去做。这个我们看亚伯朗年纪这么大了，但是天主说我要你离开你父家走，走到哪里，天主说你不要问太多，我要指给你往哪里走你就往哪里走，亚伯朗就服从了，他也做到。还有很多很多的圣人，如果我们看这些圣人 的那个圣人传，看他们的生平，我们可以会发现他们因为天主召叫他们愿意去做，他们本来没有什么特别的能力去完成的，他们是冒险的一群，因为天主的召叫而去冒险的。除了这个呢之外呢，他们都是一群谦虚的人，非常的谦虚 的一些人。他们发现他们自己不是完美的人，刚才所说的他们自己不是完美的人，那因为他们不是完美，他们完完全全是依靠天主，完完全全的依靠天主的力量。如果他们完成了什么好了不起的事情，他们会说这个不是我做的，这个是天主在我身上所完成的，所有的光荣是归于天主，所有的光荣是归于天主。那这个就是这些圣人他们所做的。除此之外，他们也是祈祷的人，因为他们发现他们自己不是完美的，他们没有什么特别的能力，一切的能力来自天主，所以他们这些人是祈祷的一群，祈祷的一群。我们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事，但是少了天主给我们的恩宠，我们真的是得不到什么成功。这个是圣人们。那除这些的这些圣人，他们的生活就是在他们所处的这个实际的世界，实际的状态，他们不拒绝现在所发生的什么事情，他们就好像是这个跟我无关，他们真的是处生活在他们实际的世界里。那我们看到这些的圣人，我想我们如果我们真的是要走向刚才所讲的，这个是我们生活的理想的我们的目标，我们要做一些的计划，我应该是怎么样的往前走成为一个圣人，我们应该也考虑刚才所讲的，他们是充满着天主的爱，以天主的爱，以耶稣基督的心过他们的生活，他们是宽恕别人接纳别人，他们不是完美的人，他们完完全全是依靠天主，把一切的成功归功于天主。在天上的所有的圣人为我们祈祷。现在让我们把今天的祈祷的意向一起奉献于天主。天主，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，请你指导我们的思想和言行，使一切都增加你的光荣，帮助福音的传播。天主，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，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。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爱你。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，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奉献给你，为光荣你的生命，并为拯救世人。我们要效法圣母玛利亚及诸圣人圣女的榜样，终身侍奉你。天主，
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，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及一切恩人，施恩于教会首长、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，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。全能永生的天主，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，求你把分施七恩的安慰者圣神倾注于我们及一切信徒的心中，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，阿们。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，阿们。求赐我们超见及明达之神，阿们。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，阿们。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，扫除障碍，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。求你使一切基督徒走向同一步伐，并使尚未蒙受福音的广大人民获得你的真理及生命。我们把一切善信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，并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他们祈祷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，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阿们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愿全能的天主、圣父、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。阿们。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礼程，你们去传报福音吧。感谢天主。不是一条一路，我们问天堂旅途如何。